Hello，同学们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来到 Say 你好汉语课堂，我是你们的汉语老师 Fiona，很开心又跟大家一起来学习汉语啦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的是第11课，闹钟的危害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危害。危害的意思啊，就是伤害，对什么什么不好，我们叫做危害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闹钟的危害都有什么呢？首先啊，在上课之前呢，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小小的热身。我们看一下，在下面的几种醒来的方式中，大家呢比较喜欢哪一种啊？最不喜欢哪种呢？可以说一说为什么吗？首先，我们看一下这几种方式呢，我们有闹钟、闹钟的铃声，还有呢家人的催促。催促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叫你快一点，比如说起床啦、起床啦这样的催促。家人的催促，我们在家里的时候，早上呢，如果赖床的话，妈妈会不会说让来敲你的房门，然后让你快点起床？第三个呀，就是鸟或者狗的叫声。第四个呢是渐亮的太阳光线。看一下渐亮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渐渐变亮的太阳的光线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在这4种起床的方式中，大家比较喜欢哪一种呢？最不喜欢哪一种啊？可以尝试着去说一下。比如说老师啊，最喜欢的是渐亮的太阳光线，让自己呢在自然的环境中啊，慢慢的苏醒过来。那最不喜欢呢，就是闹钟的铃声，因为闹钟的铃声啊，有的时候在早上会突然吓一跳，让自己处于一个很紧张、很害怕的一个状态。OK，好，这是我们做的第一个小小的热身，大家都喜欢哪种方式呢？OK，我们看一下第二个。我们从生词表中啊找出与睡眠有关的词语，然后呢说一说它们与睡眠有什么关系。闹钟啊，如果是早上有课的话，为了不迟到，我晚上睡觉前啊都会定上闹钟。这是闹钟。我们看一下还有哪些词语呢？规律，对不对？早上呢，我每天早上都是有规律的起床，早上7点开始起床，然后呢7点半吃饭，生活非常有规律。OK，这个呢是老师留给大家的一个课下的小作业，大家在学完本节课生词之后呢，自己来找一下，看一下我们生词表中啊哪些词语是与睡眠有关系的，然后呢看一下它们与睡眠呢是有什么样的关系的。好，现在呀，我们一起来走进我们今天的生词部分。看一下第一个，闹钟。闹钟，每天早上我都会定闹钟起床。每天早上我都会定闹钟起床。还有呢，我们说生物闹钟。生物闹钟啊，就是说光线啊是每天早上光线渐亮的时候呀，人呢是有一个生物闹钟的。危害，危害呢就是对什么有伤害。我们可以说吸烟危害健康，吸烟危害健康。熬夜危害健康。我们可以说危害健康，
同时啊，我们也可以说对什么什么有危害。吸烟啊，对身体是有危害的。OK， 这是危害的用法。看一下下面人类，人类的睡眠，人类的睡眠。现在的新冠性病毒是人类共同面对的困难。现在新冠性病毒是全人类共同要面对的困难。人类的睡眠机制，我们可以说生物的机制，生物的机制，还可以说特定的机制。人类的睡眠有其特定的机制，就是自己特殊的运作的方式，特殊运作的方式。人类的睡眠有它自己特殊的运作的一个方式。生物，就是 living things。我们有一个叫做生物钟，就是呢，你每天早上都会自然醒，然后是在一个固定的时间，每天都会在固定的时间自然醒。我们说呢，这是生物钟。那自然醒啊，是最符合人体生物钟规律的。生物规律，有规律。事情的发展是有规律的。我们可以按照规律来办事情，按照规律来处理事情。这是规律。自然醒是最符合人体生物钟规律的。规律呢，就是按照一定的顺序、一定的方法去做什么事情。请大家有规律的排队。我们每天呢起来呢，生物钟，人体的生物钟是有一定规律的。光线，我们可以说光线很强，光线很暗，或者是说房间里的光线不好。光线是自然醒的必要条件。就是我们自然醒，自己什么时候睡醒呢？就起来，没有受外界的打扰，我们叫做自然醒。那自然醒光线是它的必要的条件。为什么我们会醒来呢？是因为我们的身体感受到了外面的光线，这样呢，我们才会自然的醒来。必要，必要条件。有必要做什么事情？有必要做什么事情？必要的条件。OK， 好，这是我们生词的第一部分，请同学们跟老师一起来读一遍。闹钟，生物闹钟，危害，危害健康，危害身体。人类，人类睡眠，全人类。机制，生物机制，特定的机制。生物，生物钟，规律，有规律的。光线，光线强，光线弱。必要，必要条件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词汇的第二部分。过渡，过渡是指从一个方面慢慢的变成另外一个方面，我们叫做过渡。
那我们可以说从熟睡过渡到浅睡，就是睡得很深，然后慢慢变到了睡得很浅，这是过渡，有一个方面慢慢的变到了另外一个方面。由发展中国家过渡到发达国家，发展中的一个国家过渡到发达的国家，还可以说由幼稚慢慢过渡到成熟。浅，我们有一个熟睡，也可以说深睡。那深睡呢，是指睡得非常的好，很深。那浅睡呢，就是你很容易被打扰的。那我们说的是浅睡，熟睡到浅睡。好，看一下下面现代。现代呀，咱们之前学过，在鲁迅别样的鲁迅里边，我们曾经提到过现代。还有一个是近代，记得吗？好，看一下享受 and to enjoy，我们可以说享受生活，享受睡眠，享受这种轻松的感觉。这是享受。很多上班的人无法享受轻松舒适的睡眠，没有办法来享受轻松舒适的睡眠。退休之后呢，他们的工作就是享受退休的生活，享受生活。还可以说什么？请大家尽情的享受一下。用途就是用来做什么，用来做什么。闹钟的用途是什么呀？闹钟的用途是叫我们起床。闹钟的用途是叫我们的起床。它的用途是什么呢？是用来写字。用途很大呢，我们可以说用途非常的广泛。用途非常的广泛。有什么用途？有什么用途？闹钟的用途就显得格外重要了。格外的意思啊，就是特别。闹钟的用途啊，特别的重要。实验，做实验，做实验，还可以说实验证明，实验证明。他每天都在实验室里做实验。实验研究证明，实验研究证明。铃，我们可以说铃声、闹铃、门铃。铃，铃声、闹铃、门铃。OK， 看一下下面锁。锁呀，它是用在一个动词的前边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所产生的反应，所产生的反应是两种方式所产生的反应。它后边呀跟着是一个动词，是产生。然后呢，谁产生的呢？是所前边这个词，这个名词产生的。
所以啊，所呢是放在名词的后边，动词的前边。它的意思呢，就是前边的名词发生了后边动词的变化，两种方式所产生的反应，所带来的变化，所带来的变化，经济的发展所带来的变化，经济的发展所带来的变化。看一下下面状态，我们可以说睡眠状态、清醒状态、睡眠状态、清醒状态、液体的状态，还有呢固体的状态、液体的状态、固体的状态、睡眠的状态、清醒状态。看下下面清醒，非常的清醒，清醒过来，清醒过来。从睡眠状态过渡到清醒状态，从睡眠的状态过渡到清醒状态。呼吸 breathe 呼吸，呼吸紧张，呼吸困难，呼吸紧张，呼吸困难。呼吸困难的状态，人们是不清醒的。呼吸困难的状态，人们是不清醒的。呼吸困难的状态，人们是不清醒的。心理，我们可以说心理作用，心理作用，心理上，在心理上受到很大的伤害。这件事在他的心理上受到很大的伤害。这件事让他在心理上受到了很大的伤害。这件事让他在心理上受到了很大的伤害。慌张，慌，人们突然被闹钟叫醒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会觉得心很慌，心很慌。我们说心慌，心慌，慌张。他慌张地跑了出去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他慌张地跑了出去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慌张，情绪，我们可以说情绪低落，就是情绪非常的不好，情绪低落，情绪失控，情绪失控是情绪很难控制，情绪失控。大家要记住这两个搭配啊，情绪失落，情绪低落，还有呢，情绪失控。OK， 低落 down， 情绪低落，我们常常是放在一起来用的。记忆，记忆力，记忆的能力。我们还可以说短期记忆、长期记忆、短期记忆、长期记忆、记忆力、计算、计算技能、计算技能、计算机，还可以说计算的能力。相当，相当的意思啊，就是和什么什么差不多，和什么什么一样。那我们这些能力呢，和醉酒者相当，他们两个人实力相当。
他们两个人实力相当。OK， 好，这是我们词汇的第二部分，请同学们跟着老师一起来复习一下。过渡，熟睡过渡到浅睡，浅睡。现代社会，享受生活，享受睡眠。用途，闹钟的用途。实验证明，做实验。铃，门铃、闹铃。所产生的反应，所带来的变化。状态，清醒状态，睡眠状态。清醒时候，变得更加的清醒。呼吸急促，就非常的快。呼吸急促，呼吸困难。心理作用，心理状态。慌张，心慌。情绪低落，情绪紧张。记忆能力，短期记忆，长期记忆。计算技能。相当，实力相当。OK， 大家掌握了吗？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课文的部分。首先大家快速的读一下这小段。OK， 非常好，请同学们跟老师一起来读一下。医学研究证明，人类睡眠有其特定的机制。自然醒是最符合人体生物钟规律的。光线是自然醒的必要条件，是人体内的生物闹钟。OK， 那我们说了，什么是最符合人体生物规律的呀？什么是最符合人体生物规律的？自然醒是最符合人体生物规律的。那什么是自然醒的必要条件呢？对，非常好。光线是自然醒的必要条件，那也是人体内的生物闹钟。光线是自然醒的必要条件，是人体内的生物闹钟。好，请大家快速的读一下这两段。好，请同学们跟老师一起来读一下。早晨，人体感受到逐渐变强的太阳光线，新陈代谢随之加快，人逐渐从熟睡过渡到浅睡，直到醒来。这就是阴雨天人们往往喜欢睡懒觉的原因。紧张的现代生活使很多上班的人
无法享受轻松舒适的睡眠。自然的醒来，闹钟的用途就显得格外重要了。但实验研究证明，人们对自然醒与被闹钟叫醒这两种方式所产生的反应是很不相同的。从睡眠状态过渡到清醒状态时，人的呼吸会从16次每分钟提高到24次每分钟，心跳每分钟加快10次。如果突然被闹钟叫醒，将在心理上使人产生心慌、情绪低落、感觉没睡醒等不适。如果是从深度睡眠中被突然叫醒，那么人的短期记忆能力、计算技能都会受到影响。这些能力最多为正常状态的65%，与醉酒者相当。OK，现在请同学们回答老师的一个问题：为什么阴雨天的时候人们往往喜欢睡懒觉呢？为什么阴雨天的时候人们往往喜欢睡懒觉呢？为什么在阴雨天的时候人们往往喜欢睡懒觉呢？OK，非常好。因为呀，人们呢醒来呢逐渐感受到光线变强的，但是阴雨天的时候光线没有逐渐变强，对不对？那人们就感受不到，那新陈代谢呀就不会加快，所以人没有办法从熟睡到浅睡，没有办法醒来。所以呢，在阴雨天的时候呀，人们呢特别喜欢的睡懒觉。那请同学们回答第二个问题：为什么闹钟的用途在现代的社会显得格外重要了？为什么闹钟的用途在现代的社会显得格外重要了？为什么闹钟的用途在现代的社会显得格外的重要？因为呀，在现代的社会，很多人上班他非常的着急，对，需要按时的醒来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自然的醒来，所以闹钟的用途呢就显得格外的重要了。OK，非常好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自然醒和被闹钟叫醒，它们两个所带来的反应相同吗？自然醒和被闹钟叫醒，它们两个所带来的反应相同吗？是很不相同的。对，被闹钟叫醒会产生心慌、情绪低落，还有呢，感觉没睡醒等不舒服的感觉。不适的意思就是不舒服的感觉，而且呢，会影响人们的身体健康。嗯，人们的短期记忆能力、计算技能都会受到影响。
OK，今天我们的课文呢就学到这里，大家掌握了吗？我们现在呢一起走进重要的语法点部分。首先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一个重要的语法点，来，过来。来和过来呀，它是趋向动词。我们常见的格式呢，就是动词后面加上来或者是过来。在课文中呢，我们是用在了动词醒的后面，表示的是由睡眠向清醒的一个过渡。醒来，那就是由睡到醒的一个变化，一个过渡，一个趋向的变化。人逐渐从熟睡过渡到浅睡，直到醒来。来放在醒的后面，表示的是由睡眠向清醒的一个过渡。看一下第二个例句，早晨醒来，是由睡到醒的一个变化。我发现窗外正下着大雪。早晨醒来，我发现窗外正下着大雪。过来用在动词后，表示回到原来的正常的一个状态。它用在动词的后面，表示的是回到了原来，回到了一个正常的状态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，理解一下。我被一阵吵闹声突然惊醒，过了半天，脑子才清醒过来。我被一阵吵闹声突然的惊醒了，那我当时的状态是特别不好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过了好长时间呢，我的头脑呢才变回正常的一个状态，我们叫做清醒过来，才清醒过来。第二个，你刚回来，这是等你休息过来再说。你刚回来，那就是非常的累，对不对？等你休息过来，就是休息到正常的状态，休息到原来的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说一下这个事情。这个是过来，它放在动词的后面，表示的是恢复到、回到原来的状态，正常的状态。动词加上的不过来，表示的是能力可以做什么事情。我们常常是用在否定形式里边。动词加的加过来，表示能力是可以做的。动词加上不加上过来，表示的是能力不够做什么事情。比如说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天上的星星那么多，谁数得过来呀？数得过来呀？意思就是谁数得过来呢？就谁也没有办法去把星星数出来。谁数得过来呀？第二个，最近手头的工作太多了，我都忙不过来了。忙不过来就是没有能力。能力不够去做这个事情，我们叫做忙不过来。OK， 这是过来的3个用法。第一个呢，它是放在动词的后面，我们说动词来过来，比如说醒来，那是醒从睡眠到清醒的一个状态。第二个呀，过来呢放在动词的后面，表示的是它恢复到原来的一个正常的状态。第三个呀，动词加上的不，后面加上过来呢，表示的是能力可以做什么事情，或者能力不可以做。我们常常是呢把它用在否定句式当中。好。那大家掌握了之后呢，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小小的练习呀，巩固一下，用我们刚才学过的过来。第一个，这棵树有上百年的树龄了，树干很粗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树干很粗，后面应该怎么样来说呢？
大家想一下，上百年的树，树干很粗，应该怎么样来说呀？抱不动，对吗？很多人都没有办法抱，那我们应该用汉语呢？十几个人都抱不过来。十几个人都抱不过来，非常好。我们看下下面，老师说我文章里的错别字比较多，那怎么样了呢？嗯，改都改不过来，非常好，改都改不过来。第三个，刘阿姨帮着照顾孙子就够累的了，下个月她女儿的孩子又要出生了。孙子就够累的了，那他的女儿的孩子又要出生了。是啊，刘阿姨照顾不过来。嗯，女儿的孩子出生后，刘阿姨照顾不过来了。OK，大家掌握的非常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下面的语法点。所，所呀，我们是助词，用在动词的前边，用来指称事物。我们常用在主谓结构中动词的前面，做定语或者是主语。比如说，山水画所表现的是人与自然的关系。山水画后面有个所，那就是山水画它表现出来的是人与自然的关系。我们用所呢来指的是前面的事情所带来的后面的结果。山水画所表现的是人与自然的关系。人们对自然醒与被闹钟铃声叫醒所产生的反应是很不相同的。所产生的反应是很不相同的。还有呢，我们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是有所什么，无所什么。所后面接的是动词构成的短语。比如说，调查显示，随着年龄的增大，女性的职场幸福感有所提高。有所提高就是有一定的提高。我和李阳是无所不谈，那就是什么都可以说的。无所不谈，什么都可以说的好朋友。有所依靠，无所不谈。所呀，它还可以做量词，用于住所、机构等一等。比如说，来自北京一所大学的学生做了关于这个问题的实验。来自北京一所大学的学生做了关于这个问题的实验。
这个是用来做住所或者是机构，一所大学。学校附近就有一所幼儿园，这是所的用法。第一个用法呀，它是助词，用在动词的前边指称事物，常用在主谓结构中，动词的前面做定语或者是主语。所产生的反应有所提高，无所不谈。同时啊，它还可以做量词，用于住所、机构等等。一所大学，一所幼儿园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用所来改写一下我们的句子。第一个，我有一个建议要送给你，希望它能帮助你。我有一个建议送给你，这个我们应该怎么样用所来帮助呢？来改写呢？希望它能有所帮助，希望它能对你有所帮助。希望它能对你有所帮助。自己过去说过的话，你都忘记了吗？他忘记了，我们应该怎么样来说呢？你忘记了自己所说过的话。你忘记了自己所说过的话。他在北京住了50年。我了解的情况是，他非常热爱北京。我所了解的情况是，他非常热爱北京。我所了解的情况是，他非常的热爱北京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三个语法点，相当。相当啊，它是一个动词，表示的是两方面都差不多。我们可以说数量、条件还有情况都差不多。这些能力最多为正常状态的65%，与醉酒者相当，就是和醉酒者差不多。这种鸟一天所食的害虫相当于自己的体重，它吃的害虫啊和自己的体重呢是差不多的。这是相当的第一个用法，大家要记住哦，它是做动词。第二个用法呀，它是做副词，表示的是程度比较高。我们看一下例句：菜的味道好极了，服务也挺周到，我相当满意。那就是非常非常的满意，表示的是程度呢非常的高。如果要问人们选择职业时主要考虑的是什么，有相当一部分人，那就是非常非常多的一部分人，会以收入多少作为标准。有相当一部分人会以收入的多少作为标准。好，这是相当的两个用法。第一个用法呢是做动词，表示的是数量、条件还有情况呢两方面是差不多的，与什么什么相当。第二个呀，相当呢是可以做副词，表示的是程度比较高，相当满意，还有呢相当一部分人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小小的练习。在最后的比赛中，我们应该说什么相当呢？他们两队的成绩相当，对，非常好。他们两个队的成绩相当。平常也不见你运动锻炼，可身体还这么好。
我每天上下班都爬楼梯。我每天上下班都爬楼梯。相当于跑步30分钟。相当于跑步30分钟。公司让我去上班了，你觉得我该不该接受这份工作呢？这家公司这么有名，你还等什么？这个有一点点难，大家想一下。这家公司这么有名，有相当一部分人想进去，你还等什么？有相当一部分人想进去工作的。OK，这是我们今天学习的闹钟危害的第一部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主要讲了一个自然醒的过程。自然醒我们是靠光线的。那光线每个人呢都有一定的生物钟，有一定的规律。光线是我们自然醒的一个必要的条件。因为有光线呢，我们可以从熟睡过渡到浅睡，然后呢，慢慢的醒来。但是传统的闹钟对我们身体呢是有一定的危害的。因为我们突然呢从熟睡中醒来，那我们就会产生心慌、失眠，还有呢情绪失落一些现象，而且精神会不是很好，对我们身体会导致一定的不好的影响。相当于我们人从闹钟中被惊醒，非常心慌，那它相当于醉酒的一些反应的能力，会引发很多的疾病。所以传统的闹钟是对我们的身体呢有一定的危害的。OK， 好，现在呢又来到我们的 HSK 5级话题分类的部分。今天我们学习的词汇呢是家居。首先跟老师一起来看一下我们要掌握的关于家居部分的词汇。第一个，抽屉。抽屉里放着什么？书架、窗帘、地毯、被子、玩具、日历、日期、包裹。OK， 这部分的词汇关于家居的，对于 HSK 5级已经不难了，大家基本的掌握一下这些词汇的意思就可以了。那现在我们做一个小练习，从上表中选择合适的词语来进行一个填空。这块什么是去年夏天我和太太去新疆旅游时买回来的，她很喜欢。李阳很喜欢作家老舍，上摆满了他不同时期的作品。看一下，这是作家。我建议您给孩子买这个什么火车？孩子，这个牌子很有名。我把光盘放在书架左边的第二个什么里了？ OK， 大家尝试着做一下。第一个是这块是什么什么呢？我们常常是说这块新疆非常有名的是地毯。这块地毯，因为地毯我们常常量词是一块。李阳很喜欢作家老舍，所以他买了很多老舍的作品，放在哪里呢？书架。我建议您给孩子买的一定是玩具，对不对？是玩具火车。我把光盘放在书架左边的第二个，我们说的是抽屉。OK， 所以第四个呢是抽屉。大家做对了吗？ OK， 非常好。我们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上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不见不散，拜拜。